大家好啊，我是优步。今天我们讲一下美国是怎么起家的。二战后啊，美国确定了两个重要的地位，第一呢是国际货币的发行权，二呢是世界警察。具体来说啊，就是你的拳头第一硬，没有人敢打你的主意，每家每户呢还都欠你的钱，而你又是债主，你家里还能哗啦啦的印钞票，用纸啊印吧印吧，一下子就能满世界的买别人的东西，你说你能不发达吗？对吧？有人会认为我们也印钞票啊，可是我们也想印钞票啊，问题是我们印的钞票别人不认呢，就美国队长印出来的大家都认，你说这事儿上哪说理去？当年啊，元首的手一挥，欧洲啊就被打了个稀巴烂。具体来讲，就是农业、基础设施、住房、轻工业、重工业都没了。而德国打下来每一个地方的第一件事是干啥？不是去抢女人、抢田地，而是去抢黄金。打仗的时候啊，纸币啊都快变成卫生纸了，但黄金这玩意儿是硬通货呀，而且打仗老费钱了，没有黄金怎么行？可欧洲其他国家一看，全世界只有美国最安全，比南极都安全。于是美国队长就说，大家把黄金先放我这儿，免得被贼惦记。于是各个国家就都把黄金运去了美国。然后这时呢，美国就开始拉偏价，大量的军火呀、原材料啊、粮食啊、石油啊运给盟军，还派遣舰队护航，保证自由航行。德国手撕了欧洲一堆国家，接着撕苏联，暂时呢也没想过要跟美国杠，于是潜艇就都绕着走。可是拉偏架拉着拉着，日本受不了了，一怒之下就把珍珠港给炸了。至于美国后来是怎么复了仇、战争的局势以及惨烈的状态，我们另作讲解啊。总之呢，最终仗就这么打完了。可是打完了仗，各个国家得开始算账了吧？这一算账不要紧，每个国家的黄金都扣光了不说，还欠美国一堆钱。那是因为啥？那是因为军火多贵呀，比卖啥都好使啊。美国卖了这么多的军火，那么其他国家不就得还钱啊？可是这些国家也没有钱，怎么还啊？农业、工业全都打没了，啥都没有了，眼瞅着又饿死了一堆人，用啥还？于是美国呢就把债给免了。当然，这其中除了挑事儿的德国还有日本，他们还需要慢慢的给营养费和误工费，其他国家的就都免了。但是俄罗斯还是要还钱的。可是老毛子气不过呀，为啥大家都不还，就让我还？于是俄罗斯就开始赖账了。但即使是这样，全世界80%的黄金都是美国的。这个时候啊，美国就宣布黄金和美元挂钩，也就是说收进来多少黄金就印多少等值的美元。美元和黄金一挂钩啊，就说明币值稳定，不会乱印。还有他家里有大量的黄金做保证，美元呢几乎就等于是纸黄金。那么全世界的国际交易啊，就都开始用美元了。全世界的外汇储备啊，也都是用美元，因为这个东西保值啊，所以美金这个名字就是这么来的。这事儿啊，全世界啊也只有他能这么干，因为其他的国家没有那么多的黄金啊，全在他家里面堆着呢，对吧？小伙伴们啊就开始开开心心的接受了。何况还有马歇尔计划帮助我们修房子、修工厂、恢复经济呢，对吧？美国当时在其他国家的眼里就是正义的队长形象，不仅帮助我们保家卫国，
还帮我们发展经济，然后呢还给我们钱。这要是换做你能不跪舔吗？你说这简直就是灯塔呀，必须舔呀。老布什在1991年的国情咨文里面就曾经说过，美国作为民主的灯塔，应该照耀世界。可是从远处看啊，每个人都显得特别的善良，只有一张嘴，却总能说出两面话。当穷神悄然而来，虚伪的友谊就越窗仓促而逃了。美国呢，就偷偷的开始超发美元了。他们在家里面印呐印，越印越多，越印越多。那么现状大家明没明白？为什么美国这么有钱？为啥美国福利好，待遇高，即使你不工作，国家也会给你发救济金，对吧？别的国家呢，需要先挖矿，然后用矿石换能源，再用能源呢制造产品出口才能赚钱。可美国呢，它连挖矿都不用挖，印钞票就可以了。这可比有矿牛逼多了呀！因为全世界都用它的钱啊，它多印了多少，大家也没有明显的感觉。一直到20多年以后，大家才有点反应过来，这是用纸弄点油墨去换我们的产品啊！一算账，美国大概印了比家里面黄金多了近3倍的钱。这时候全世界都懵逼了。这几十年来，每家每户家里面都堆满了美元，把你这玩意儿当成黄金来使，你就玩这。于是大家又开始用美元换回黄金，可是这回美国可不乐意了。然后呢，美国就开始宣布美元和黄金脱钩。对呀，你没听错，脱钩了。美国印了全世界80%的黄金，3倍的钱给大家用。现在你说脱钩就脱钩了，你这不是割韭菜吗？这是熬全球人民的骨头汤啊！这是。就算现在大家整明白了是怎么回事，但也只是敢怒不敢言，打碎了牙往肚子里咽。因为毕竟啊，美国是世界警察，号称可以在10小时内让美军抵达全球的任何地方。他们穿上衣服是世界警察，脱下衣服呢，大家可以脑补一下。但是日子难过也得过啊，脱钩了这下可咋整？美国晃了一晃砂锅一样大的拳头，又说：现在我们和石油挂钩了，反正石油也是大家要用的，对吧？大家看一看家里面堆了这么多的美元，也不想让它变成废纸。再看看队长的拳头，哎呀，就连老毛子看了看家里面也有很多石油，也不吱声。于是拳头第2大的人都不吭气儿了，那么还有谁能吭气儿呢？还有谁？这就说明大家家里面都有矿了，那也挺好的，对不？毕竟是美利国啊，讲人权的。于是大家就同意了。可是接下来大家发现，虽然石油大部分都在中东，但价格是美国说了算，而且最重要的是交易还得用美元啊，谁不听话就揍谁。这回大家明白为啥一些中东国家老是挨揍了吧？大家可以去查一查，基本上就是谁宣布用 RMB 结算石油，谁就得挨揍。这是美国有钱的根本啊，就是战后秩序最重要的一点。你以为真的是为了自由，为了民主，为了解放，为了阿拉伯伯们之村？都寸了就对了。石油啊，就是完全由美国定价。你以为灯塔啊，天天在中东干嘛？真的是为了解放？其实是为了钱啊，兄弟们，这是被忽悠瘸了吧？居然有人说伊拉克现在自由民主多幸福，我也是醉了。
估计到那时候你把你妹妹都被人拖出去给卖了吧，也就$50，很便宜。所以美国这么几十年啊，把什叶派啊揍了个遍。当然口号是民主自由，专门找什叶派民主自由，其他的可以暂时不用民主。其中最典型的就是伊朗、伊拉克和叙利亚。可是伊拉克人民不愿意了，我们伊拉克都已经民主了，为什么你还要揍我？队长说，那是因为你还不够自由啊。那么有人又会说，那伊朗也宣布了石油用人民币结算，为什么还没挨揍呢？你要知道啊，那是因为他的身后有俄罗斯和中国啊。其实啊，战争啊都是大国在角力。马克思啊很多年前就曾经说过，资本来到世间从头到脚都流着血和肮脏的东西。这时美国队长嘿嘿一笑，悠然地说，老马，你说的也不全对，他还需要披上一个美丽的外衣。这下就好了，美国一直家里面都有全世界最大的矿，也就是印钞机，所以啊，他慢慢的就把工业搬到了国外。至此啊，美国基本成为了一个金融国家。于是啊，华尔街成了美国的象征。那么到啥程度呢？可能大多数人都不知道，全世界的国际黄金期货交易只有2个地方，美国纽约金和英国伦敦金。而全世界的石油期货交易呢，只有一个玩意儿，那就是美石油。啥？你想看看沙特石油？对不起，没有。这还不能躺着挣钱吗？只需要美联储一句话，全世界的金融市场都得抖3抖。这钱来的不要太容易了，别人是挖矿，而他是挖钱啊。美国于是就把所有的密集型产业，包括大多数的制造业啊，有污染的企业都移到国外去了。马克思很多年前又说过，资本啊是没有办法才会去从事物质生产这种倒霉的事情，他也不愿意去从事物质生产，他总是希望有更快更轻松的赚钱手段。确实啊，姓马的都牛逼，你看姓马的谁去生产东西了？他们只生产思想和做搬运工。所以说啊，资本论才是重点，这是需要敲黑板的，这不是理论，是现实。你把这个学好了，国际新闻你就看得懂了，再也不会懵逼了。换句话来说，你就拿一个太平洋上的小国，它如果能有世界货币的发行权，那么它就啥也不用做，就印钞票给大家花，它也可以做灯塔。什么外星人啊、超人呐、雷神呐，也专门往他那个国家调，你信不信？问题啊是货币发行权怎么才能有？其实已经说过无数次，你拳头的硬，不听话的就得揍，反正死的也不是他家的人，这才是灯塔有钱的核心。这下大家明白了吧？关键不是制度，你专制也好，你民主也罢，其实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家里面得有印钞机啊，兄弟们，用纸加点油墨就能换其他国家种出来的东西，而且还是他来制定规则。为啥他要做世界警察？其实啊，他是维护他通过金融剥削其他国家的权利，说白了也就是保护费。反正最后揍你的钱还得你出，最终啊都是钱闹的。其实所有的战争本质都是钱闹的，这就是真相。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都是为了钱。打仗不为了赚钱，难道为了民主自由吗？这是吃多了吧？你会信吗？说来说去啊，
战后秩序的关键在于全世界就用美元做国际交易，谁想整其他的，美国就弄死他。所以美国战后就干了这么一件事，什么顺差逆差呀都不重要，把污染的工业都移出去，关键是大家都得用美元，那么他只需要印钞就能躺赢，他的拳头也就只干了这么一件事。当然外衣是民主和自由，这就是美国能成为灯塔国的基础和原因。好的，谢谢大家，我是优步。